张信哲飙歌三种语言，扭腰摆臀即兴秀舞技。张信哲展现语言天分，用三种不同语言演唱歌曲。吐槽水音乐提供2018万0405。张信哲于5日、6日两天在北京音乐厅举办歌时代 II 北京演唱会。演唱会上半场，他演唱了许多朗朗上口的流行歌曲，包含苏打绿的《我好想你》，周兴哲的以后别做朋友，甚至是张惠妹的记得。不同于原唱，张信哲都唱出歌曲不同的味道。张信哲在演唱会上不仅歌艺大爆发，下半场还展现语言天分，以三种语交错演出。他在演唱影视歌舞片经典《万花惜春》英文主题曲Singing in the Rain 时，还即兴小秀了一段踢踏舞，让歌迷超嗨。张信哲在演唱会上即兴扭腰摆臀秀舞技。吐槽水音乐提供2018万0405。而张孝全、白百合主演的电影《被偷走的那五年》国语插曲《有一个人》，这首被誉为求婚神曲的曲目，被阿哲重新演绎，更是俏皮轻快。此外，阿哲也选唱了周星驰名作《西游降魔篇》粤语主题曲《一生所爱》，流利的广东话和情感让歌迷听得如痴如醉。